就是在操作一些议题的时候要小心啊，也不要高雄市议会就操作的乱七八糟啊，那个从议长到这个党团啊。特别那个高雄市议会发一个新闻稿出来啊，他们也绝对不服气啊，他们说我们高雄市议会的议员的咨询权益已经是全国最高了，那所以这件事情我觉得是是嫌太多的对。他因为他们真的比我们多了，他们还有党团咨询啊，还有一个人15分钟都比我们多了。加来他输了这昨天呢，今天的这几幕就要变成呢被追讨的这个选输的原因哦，许昆源小心一点啊。高雄市议会展现嫌钱太多，要自动在因为搞不好我在猜了，会不会真的是议员他们想要早点结束，不想要拖这么久？原之你自己当议员，你讲这个话没有公信力啊！搞不好议员别人在质询的时候，谁会留在议场里面听啊？都把自己问完就走了。他们秘书长想要早点下班，因为议会同仁要留下来嘛。好，那我想讲一下刚刚寇爷讲那个韩朱佩啦，因为韩朱佩最近有一些民代啊，基层民代在联署，其实我觉得在联署这个是真的有啊。有啊，昨天媒体有报道，国民党要发动党代表联署。你有联署吗？你去联署了林秀莲，你不联联署韩朱佩，那不一样的联署。你人格分裂。不一样的联署啊，吕秀莲是联署他选总统，国民党是。但我吕秀莲没有联署，我开玩笑。澄清一下，不要转了，不要转，我真的没联署，出警来不及了，没有。但我要讲的是说，其实党代表去做新闻播出去了，我真的没有了，开玩笑。我韩朱佩的党代表联署啊，给韩国瑜跟朱立伦施压，其实是对韩国瑜跟朱立伦不尊重，而且不利啦。我觉得啦，为什么？因为臭臭堆的感觉。对，因为第一个，大家怎么知道韩国瑜到底想不想要找朱立伦当副手？就算想的话，他到底讲了没？那他讲是什么时候要讲？我觉得这个权力要交给韩国瑜，不能由党代表来逼韩国瑜来做这个决定，因为毕竟他是总统的候选人，他有权力来决定什么时间选谁，什么时候发布副手是谁。就像现在蔡英文也没有人去逼他说，你要赶快蔡赖佩啊，你一定要蔡苏佩去发动，叫他赶快表态，也没有。所以现在的基层做这个动作，真的是有点害到韩国瑜，而且也害到朱立伦。假设韩朱佩没有成的话，然后大家已经形成一个意向，就是啊，就是你朱立伦不愿意啊，所以才韩朱佩没成功，那不是又害朱立伦无缘无故背黑锅？所以朱立伦小心一点呢、会倒霉呢，最后第一战犯居然会是他。对，所以我觉得基层不要去操作这个议题，操作这个议题对大家都不好。而且你一直讲说要韩朱佩，那你不是你的意思是隐含说，因为韩国瑜现在选情不好，要朱立伦跟他配，对啊，才把他拉下去。这样啊，对，问题是。我觉得我们现在的当务之急，应该大家想办法让韩国瑜的民调起来，应该是帮助他个人的民调起来，让他变强。想什么办法？譬如说，大家想办法多拉一些中间选票、啊。有啊，昨天的人跟今天高雄市议会党团有想办法啊。那个我觉得那个擦枪走火啦，那个真的擦枪走火，然后真的擦枪走火，赶快导入正常的战场，就是要帮韩国瑜。好啦，我先问你啦，今天已经是9月27号了。他到选举之前才3个月，他有救吗？我问你。寇姐跟你讲，这个叫蓝海市场，就是说我们现在呢，蓝海市场，因为我们现在民调上还有很多成长的空间。哪些成长空间？做民调上，他的中间选民49岁以下，中间选民啊，年轻人啊，而且今天拢是恁中国时报的民调，然后他这个下面的49岁以下，更别讲他20到29岁根本就崩盘了，对不对？都20%啊左右，然后中间选民呢也只有1/5不到，然后他这个状况之下怎么拉呀？所以我有个主意啊，怎样？我觉得韩朱佩还是朱韩佩可以抽签决定。抽签决定，国民党喜欢抽签。为了公平起见啊，一个员居可以抽5次，3战2胜。看我刚才认真听你的讲，这样民调一定拉起来。真的建议啊，抽签现在是你们国民党的这个最佳的政治工具啊。没有，高雄市议会了。吴敦义可不可以参加抽签？搞不好可以呢，要不然就寡不哎。